咱把你换下来的衣服洗洗吧，好不好？换洗，换洗。你会用洗衣机不会？会用洗衣机不会？这个是通电的，我给你插上，你平时不能插，知道不？咦，这里咋还有衣服嘞？哎呀，我了个天呐！咦，这才和现在一看，啊，还洗衣服嘞？可惜喝呀！啊，对，他洗衣服嘞。你看这车呀，哎，别开了，这里水可脏的，捞出来。这换，这换，这洗还有洗，来，还不洗，花花，行，不换了，这。好，你教他吧。对，这个，哎，没放好。可以的，来，对。对，抓多里，扔里就行了，扔里边，放里边，对，打均匀，对，这样，忙着，好了，够了，这啥来着？也对，掏掏灯儿，咦，裤子，这换也换，再换，这是他换的新的裤子，自己洗，对自己洗。给谁呀？你给谁的也不给我啊？啊，给他。啊，你吃饭？你不吃啊？你去拿个呗。我嘴巴疼，啊，你嘴巴疼。你还烫着。啊，还要烫嘞。是吧？对。嘿，老板真棒啊！对。不抽了啊！不会的，不会洗啊，他不会洗，你教他，他都会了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俺姥爷回来了。你自己有坏事啊啊！之前的坏事啊！这，哟，这俩洗了没得？厉害！你看，啊，你俩洗了啊！好。啊，你想唱歌了不？
说的。哎，我吃哈。吃吧。吃吧，吃吧。拿着吧，给拿着，拿着吧。拿去跳吧，走。嗯，能跑了。啊。哎，走吧。跟谁说话呢？你说啥呀？来叫我看看呗。